分享个好东西，能帮你把视频中的任意目标精准的抠出来，即使是高速运动和有遮挡的目标，也能精准选中，全程追踪。关键这还是一个不用付费的开源工具，名叫 Samra AI， 你可以用它选中并追踪视频中的任何物体，无论是抠出来还是 P 掉，都可以随心随意的进行操作。更绝的是，它还支持选中多个目标同时进行追踪，全程都能稳定的定位，功能实在是太强了。你在旅游景区拍的那些路人乱入的视频，这回有救了。而更专业的影视后期和视频从业者用它，效率更是能直接起飞，节省大量的时间。记得关注我，每天1分钟，打破信息差，带你找到最好用、最好玩的 AI。